小鱼有多大？主要是吃说气氛对，没毛病啊。咱们直播间招的人哈、其实长相是一方面啊。如果你长得好看的话是可以加分，但是如果你长得不好看又能吃，然后又能带动气氛的话，长相是不减分的啊。这主播还是徒弟，主播我这边不招徒弟了。招年龄大的嘛，年龄太大不要，我害怕你承受不了，我们太糟践身体，你知道吗？你像看吃播，你说全网的主播吃播是最伤害身体的，年龄太大的，我害怕你承受不了这个折腾啊。没有比小辣